你怎么这么胖呀？把我两个眼眶都占满了。我要买快递，是你的死心塌地。我看你也挺瘦的啊。 小心点啊！下次可没这么幸运了。还是跟以前一样啊，像个小纸猫。你什么时候才能想起我？那天在校门口，我就想起了你。 小云，轮回总是无声，缘分错落终浮沉。93座烟尘，以为看惯了离分，我会就是小云。小云好像忘记了我，但我相信这一次。 我一定还会让祥云再次和我相爱。你到下边找个空位坐吧。哎哎。 做不出腿的样子，我真是跟小香一模一样。喂，安助理，有人。啊！那天是我落船见一吻，那天是你让灵魂一震，不肯犹豫，这天地方寸，再余生。是问天下谁用情最深，伤心一寸。 是3万年前，还是3万年后，我注定都会找到你。哎，呢？啊？你怎么这么胖呀？把我两个眼眶都占满了。哼。 我给你带的早饭，你的中饭。
我劝你最好答应我，因为事不过三。我。哼！啊！不是。大猪蹄子。我给你带的早饭。早上就送猪蹄儿，还不嫌绿的。这个女生是英石，看她看春风的眼神，我就知道她是我的情敌。你的中饭。你是怎么想的？是。哥，你看的。不准难过。我劝你最好答应我，因为事不过三。我。哼！不是。